这把有没有声？这把应该有声了，刚才麦没开。哇，真香！这就是刘敬贤他家的啊，他家的锅包肉铁就跟你上饭店吃一样的啊，东北饭店还得啊，南方不一定，我有啥说啥，就那味儿。他用的就纯猪的里脊肉啊，真好。这个就回家非常简单的，你回去你炸一下子，完了跟他那汁儿一拌和就行了啊，就呛鼻的感觉，然后吃过都懂这玩意儿。你看啊，都是用瘦啊，有啥说啥，像我这边就没有好吃的，他做不来这玩意儿，做不来这味儿。